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侨社新闻，我是许处婷，带您一同关心全球各地的侨社动态。一开始要告诉您，北一女加拿大校友会在温室溪畔社区康乐中心举办2015年度校友大会，年会是以纪念抗战胜利满70周年为主题，而在活动上由黄会长带领着一班童军唱军歌，紧接着是北一女的一队表演抗战歌曲演唱，以及趣味游戏以及拉丁热舞，整场活动相当热闹。墙上一张张历史照片，70年前的对日抗战，一场场重要战役重现来宾眼前。这是北一女加拿大校友会2015年会，同时也庆祝抗战胜利70周年。一开始由主持人崔立新介绍校友会活动照片集锦，北一女校友们的旺盛活力展现无疑。随即是一班海陆空童军在黄培会长带领下演唱《我爱中华》，为活动拉开序幕。紧接着著名的北一女一队表演登场，北一女校歌让在场的校友们再次凝聚往日的校园情。因为北一女是创校110周年，我们当初成立的时候还是在日据时代，如果今天没有抗战胜利，我们就不会有今天的北一女，就不会有台湾光复，所以呢，我们就把这个抗战胜利70周年定为我们今年的这个年会的主题，那也是希望不仅是我们校友，也是希望我们的下一代呢都能够汲取我们过去我们中华民族历史上一个惨痛的一段时间，那么而且珍惜我们现在所拥有的幸福。当天包括驻温哥华办事处长庄恒胜伉俪、侨务组主任杨修伟、全家中华总会馆理事长马玉俊贤伉俪、新联华国际集团总裁陈立新等贵宾都前来同庆，也希望透过公开庆祝的方式让国际社会了解当年抗战的始末真相。那今年我们中华民国侨务委员会还有外交部、国防部，还有相关的部会啊，我们国内对于这件事非常重视。为什么呢？各位可能晓得，过去几十年来啊，我们事实上都有在庆祝，但是在到底这个抗战是谁打的这一部分啊，我们希望能够我们在不只是在华人社会里面，也希望在国际社会里面呢、能够提出来以正视听。年会上，北一女校友们也准备丰富佳肴，带着花布头巾的校友们为来宾上菜。大家饱餐一顿后，分组进行抗战歌曲与民歌演唱，最后还进行抽奖活动，让校友和众嘉宾们度过一个别具意义的春日午后。台湾电视李中恩，加拿大温哥华采访报道。